，hold 住，hold 住。全熟嘛？对，怎样？这应该算很熟了吧？啊，大哥你先请。我3月1起的。张医师第一个野营烤披萨，我如果有很严重不育种子症，我如果来露营，我有可能带那个羊鸭吗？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有部落。前阵子呢，我发现 PPT 上有人讨论我，达哥都没有中鱼，达哥什么时候钓中过鱼了？所以今天呢，他来了。这边是他的地盘啊，他应该都很熟悉。所以我们今天准备好装备，我今天就来这边钓鱼露营。现在我们带我们来一个港边，所以现在是什么潮水？现在满潮，正要退潮，西南风刚起，对，整个起风了，大风大浪，所以鱼很有机会躲到这个小港里。我现在先用亮片或是根雕软虫，看有没有一些洄游性。所以我们现在用的是根鱼竿，就是长一点，但是软竿。我们来试试看吧。外面浪太大了，我们往里面躲一点。刚刚已经有点浪打到蹄上面的。好，现在不太咬啊。现在那个，我们来换一个小软虫好了。也有，我没带鸡头钩哎，软虫我也没带，忘记掉那一包了。我这边都有，我给你一个臭臭的东西好了。必杀臭虫没问题。摸到臭虫一定要洗个手。这边的浪况有点太可怕了，是怕我们被海狼王收走了。对，刚刚还有几个浪起来洗蹄，我们现在换地方，换到那个富基渔港。富基渔港，它现在在是最北端南风处。好，我们去附近看看。哇，我们现在开车去富基渔港，这也是为什么我后来很少又钓鱼又露营的原因。钓鱼要专心钓鱼，才有可能会钓中。露营顺便钓鱼其实蛮难，所以我们现在这个渔港不行，马上换点。因为我们这边待一天哦，也可能会打龟，或者你要花一整天钓鱼，然后马上紧急过个夜，那也是可以。等于说钓鱼为主，露营为辅。我们现在来到这个是富基渔港，这个地方刚好在北海岸的终点，我都叫它远的要命渔港啊。这是台湾北部，我们刚刚在这个地方风这样吹，所以风很大。我们先到了这个地方，就风比较被挡住了嘛，完全没有那个涌浪，而且这边有很多那个蚂蚱。蚂蚱。那来这边钓一定要穿那个防滑鞋、救生衣。水色很漂亮。中有，一抖有哦，出了 ，hold 住，好像长长的。哦，多拜。可以，欧多拜好吃的，真的假的？你有没有吃过？我没吃过啊。问今天的晚餐。开悟。不要再说达哥都没钓到鱼。对啊，我怕他刺到哎。哦，它的刺距离我手指只剩下2-3公分而已。在前面。哦，看到。哦，这是什么？竹梭，有黑胡椒，竹梭一只。有鱼。这边还有一条线卡住了，离我越来越近了。这只母蟹爆卵了。是什么蟹？雷公鲟之类的。它不是一只螯手断的？对啊，这可能是当地捕蟹人觉得它有爆卵，就把它放掉，有可能。Omega 钓到一只花蟹，哇，今天涨到几千几万只吧。它刚刚被绳子缠住了，我们把它给解开之后，它放回去。所以我们下次来就是满满的螃蟹让我们钓。没错，拜拜。好，现在富基渔港钓鱼完毕，现在外面非常热，现在全身都湿透了，但没关系，至少有收获。那个亲情一只，竹梭一只，爆卵的螃蟹放走了。我现在回去6块组去找我们今天有看有没有适合的大营地料理来吃吧。好，我们找到今天的搭营地点了，沙滩靠海边，距海岸线还蛮远的，所以虽然安全，车队路线又很顺畅，我们今天这边搭营吧。
回到6块厝渔港沙滩边，刚刚 Omega 已经小眯了一下，刚好太阳下山，比较不热了。冰的。喝完就开工，我们现在要生火，然后我们先把今天现钓鱼把它烤一烤。我们先来料理一下柴火，我先火生好，一烧就下去。好，那沙交给我。好，那生火交给我。你先处理太好了。亲情。大魔王，我也是第一次弄。忘记带盐巴了，因为他都帮我准备刚刚好。他知道我们要烤，但他可能没想到我们真的有鱼可以烤，所以他没带盐巴。这应该算很熟了吧？啊，大哥你先起。我要3、2、1一起的。我这块带皮的，这个是还没去皮，这皮应该焦了。连骨都刺的，真的绿的，有点像秋刀鱼。嗯，有点像秋刀鱼，骨头都是绿色的绿骨。你就觉得好像吃到是不是重金属？就是还是有点怕怕的。下竹梭。现在那个后面2位，一位他朋友，一位摄影师，现在都在摇头。不是在做节目效果，是可以吃的。我们刚刚经过专业厨师的讲解，料理方式呢有待改进。竹梭都先烤肚子，让它油出来。对，出来之后再烤皮。等一下就这样直接吃了，因为你再起锅可能就散了。我们今天是很幸运吃到缸里面没有臭油味，而且那个缸是真的是下面乌油浮在上面。我们现在准备起锅吃这个竹梭，香味就是海味。我觉得几个海鱼现烤起来黑椒味都很像，嫩的。先好，而且我们先吃亲戚再吃这个。对，吃完这个，我觉得亲戚我们刚刚真的会觉得我觉得如果是荒岛求生，每天只钓亲戚，应该会减肥哦。Omega 他们等一下有行程，所以他今晚上呢就不跟我们过夜，回去面对现实的啦。有什么事再 call 我。饿的时候 call 你。我们现在要吃点主食，赵太帮我准备的是韩式辣炒年糕加韩国泡面。刚的鱼2个人吃当然是不够了。辣酱，我们再下点猪肉片，水滚呢来下面条。这个面大概是不用煮太久，一般韩国泡面大概要6、7分钟，这个大概是3、4分钟。好，完成了，拌了一点鹅，刚才是飞进去。韩式辣炒年糕，然后佐了一些肉片，好软，满满的面条。难过，只有09斤啤酒。那边有一只很大只的萤火虫，我们居然来海边看到萤火虫，我以为这次没有机会的。现在吃饱喝足了，帐篷搭完了，准备睡觉吧。今天还蛮闷热的，我刚才今天那个生理擦过便澡，换过一件衣服了。各位晚安，明天早上见。好，大家早。我们刚刚差不多拍完了日出了，然后刚刚一只小狗跟了我们很久，又有人来探班了。对呀，大哥，哎呦，昨天睡得还好吗？很棒，其实有点吵。海边露营没有想象中浪漫，醒的时候听这个声音可以，睡觉的时候听久会觉得有点吵。他是谁嘞？是让我前天看那个耳鼻喉科，不小心口罩一拿下来的时候呢，张医师就认出我。他有在露营，然后他还去睡过那个豪华露营车。对，知道我说要来海边露营，他就很想来体验一下。他直接海边过夜风险有点高啦，很怕半夜会落跑。然后今天早上我就留了一些工作给他，我们今天要做披萨。其实我已经帮你透支布了，这个是面团。你要做的事情呢，这边切片。这边是切丁，好，
我们现在确定张医师会用刀了，已知用火跟已知用刀，他这样 OK 才可以。拜托，我平常也是用刀的人呢。我们就是耳鼻喉外科啊，外像跟打呼相关的一些手术，像什么扁桃腺切除啊，那些都是我们的专长哎。那你会怕血？怎么可能？就是昨天我们鲨鱼可以找你来啊。哎，可以耶，所以下次晚上的也可以邀请我。你之前是睡露营车嘛？对啊。所以你一定没有体会过那个立体声的打呼声。我之前就有朋友啊，就是刚好在中间，一左一右。有一个朋友很特别，他会像是这样子，越来大声，然后咔停住。我觉得他是被他老婆给捂住了吗？我就觉得这个声音就很像他是快死掉了。对，没错，这个就是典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对，像我们就是一般人打呼的话，就是睡觉的时候会发出一些就是像或者对啊，我也会。对，那种就是其实基本的打呼，但是再严重一点呢，哎，打呼一段时间，然后突然没有声音，再来的话呢，就会有点像溺到水一样，就是会这样突然又呼吸起来，那就是一个典型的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症状。所以他们两个其实是不一样的哦。那他会死掉吗？你没有呼吸的时候，就代表说你身体在缺氧中。所以当然这个时间越来越久的时候呢，你身体缺氧的状况也会越来越严重。长期一段时间，你会觉得脑部啊会有点缺氧，所以隔天会觉得头痛，然后有些时候也会造成心脏的负担。所以其实这个是要治疗的，不能放置它不管。所以呢，我们就是要诊断的话，就是建议去做一个睡眠生理的检查。对啊，达哥不是前一阵子有做过？对啊，那做的超好笑。我跟老婆两个就很像那个黑武士。我们现在是在家里这个场景，很久没出现了。今天看到我们前面有一些医疗器材，因为其实我们是要做那个睡眠检测，没有很好，怎么睡都觉得很累。父亲跟我哥都有呼吸中止症，那小小太太呢，我觉得她也需要跟我一起检测一下，她有些症状，就是睡觉睡到会头痛痛醒。然后在他的那个声响也比较健康一点，洪亮一点。我是声乐型。OK， 但我不知道到底是他吵我还是我吵他，所以今天就要带这个睡一晚，这样就可以知道我们到底身体的情况是怎么样，他可以充分来做记录。你现在是那个提早体验一下老年生活嘛，所以你要好好珍惜我，重机赶快买了吧。我们睡一下，佩佩晚安。晚安。所以现在料备好了，第二步揉面团，来先上一点油，要不然它会蒸在上面，把它给压成一个饼的形状。我们今天吃的是海鲜披萨，海鲜是昨天你抓的吗？没有，昨天抓我们吃完了。哎呀，这样差不多，这样可以。哎，等一下，下一步是这个，挤一下，就交给你。这烤大概需要多久时间啊？看火力大小，大概要抓大概10分钟左右。没有，其实本来想说，如果昨天鱼没钓到，就靠这个冲场面的。对，好险昨天鱼有钓到。那我像我爸跟我哥，他呼吸中止症，他们怎么治疗？应该说呼吸中止症有什么治疗方法？常会在门诊先检查，比如说鼻中隔有没有弯曲啊，鼻角有没有肥大。那当然就是有手术的一些范围的话，我们就可以用手术的方法去让那个你的整个呼吸道打开。那但是有些人的话，就是刚好没有这些结构性问题，那就是适合，就是我们国际上通认，就是要带那个阳压呼吸机。所以它是腹就是从身体抽出来，但阳就就是戴着有点类似面罩，自动的、定时的会定量的把气打进去，让身体得到足够的氧气，就类似慢慢的把气灌进去。那这样子透过循环，你身体就可以达到一个氧气足够的一个状况啦。如果你的症状没这么严重，你可以不开刀只带这个。可以，因为它会有轻度、中度跟重度的一个差别，所以要是你已经达到中度甚至重度的话，是一定要治疗。好，这一锅预热好了，我们现在准备下锅，可以现在用那个上下盖。你应该也会常常眼睛酸呢。会啊，这被烟熏我也没办法。对啊。但有时候很尴尬，你可能看好风向这样子，它风向说改就改。对，没办法，这就是大自然。各位，我发现我们现在是角度变得背着海，因为刚刚被熏的不行，因为海风这样吹，所以我们决定把这个烟转移到我们的摄影师身上。所以你目前到这样子海边体验露营，你觉得还 OK 吗？因为我平常都只能在医院里面工作啊，然后就感觉像是个温室的花朵，偶尔来晒晒太阳，吸收一点维他命 D 也不错啦。刚刚动作都不会失败了，这个火比较会失败。哦，有哇，很好。张医师第一个野营烤披萨，
我如果有很严重呼吸中止症，我如果来露营，我有可能带那个羊鸭吗？其实可以耶，因为大家都会有一个迷思，就是说啊，羊鸭呼吸器，感觉像是在医院看到的那种，就是很大台的，就是插在墙壁。对啊，那个是它有个帮浦这样子嘛，是不是？哎，对，就是会有嘘嘘嘘这样的声音，但那个是最传统的啦。像我们那个露营的一些播客啊，或者是我们就是喜欢旅游的人，也是可以就是带的那种轻巧型的也有，大概15公分吧。如果我露营的朋友他有这个问题，他用了，他晚上就不会狗到好像觉得他快死掉吗？因为它的功能就是让他呼吸比较顺。其实很多就是打呼啊，或者是有睡眠问题的人，不是他本人觉得不舒服来的，是被他一起睡觉的人被带过来的。对，这是我太太。现在我这样看到不是有那个各种活动的风险表，露营是数1数2低的。就它做海鲜包可以，有时候我会做更简单的那个夏威夷披萨，但太容易被攻击，我决定不再做了。为什么？披萨的基本教义派，他们觉得夏威夷披萨是邪恶的东西，不应该存在世界上。哇，我多来几次露营，我就可以变料理达人了。这样看起来，这个呼吸中止症非常的普遍。打呼就已经很多人了，但其实打呼不一定等于你有睡眠呼吸中止症啦。但是你一旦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时候，就不能就是摆着它不管了。可以试试看那个轻巧型的那个睡眠呼吸器啦。体验完之后，你要去观察你隔天的精神状况，然后活动力啊那些有没有跟前一阵差很多。其实不是只有大人会有这个问题哦，爸妈会带小朋友来说，哎，为什么我的小孩睡觉的时候呼吸声很大？他们不外乎就是因为扁桃腺跟腺样体太大，造成他呼吸道也会阻塞。所以我以为这是一个比较年纪大才会有疾病。哦，不一定。好，我们把周围垃圾给整理一下。我们捡完垃圾了，所以张医师等一下行程是什么？我等一下要去看门诊，所以你看我带着医师袍。你干嘛带来喇叭？没有啊，这个就是我刚说的那个轻巧型的呼吸器啊。因为我门诊太多人询问了，所以我都会随身携带。它其实有没有很小？像我们那个大家想象一样，就是医院的那个大。因为你刚刚说可携带型，我以为是像我那个这个 size 也算可携带。没有啊，这个就超轻巧的，连我包包都可以放的。露营的时候啊，或者是我刚刚说的像司机大哥也都可以随身携带放在那里，因为它充饱之后就可以用8小时。好 ，OK， 走吧，拜拜。我的频道开启会员了，你只要每个月缴交一点点钱，30块，可以在我们的直播聊天室使用专属的图案，然后在我的 YouTube 的订阅的旁边那个按钮，按下一个加入，这就加入会员的功能。好，谢谢各位支持，谢谢，拜拜。